晚上21点，孙颖莎赢生涯巅峰时刻，国乒一姐荣耀加冕，陈梦无缘。北京时间9月19日，中国乒乓球传来了一条好消息，孙颖莎不仅是国乒当之无愧的一姐，当她加冕了职业生涯最高光时刻之后呢，孙颖莎也成为了整个世界乒乓球名副其实的风向标。而与此同时呢，陈梦和王曼昱则是心服口服。我们知道孙颖莎此时正在和全体队员忙于准备杭州亚运会，而杭州亚运会呢，也是国乒参加完亚锦赛后的另一个国际大赛。对于这场综合性的国际比赛呢，国乒作为东道主球队，肯定也是要势必拿下冠军奖杯的。这次比赛呢，除了可以考验大家在国际比赛中的现场发挥能力呢，同时也为明年的巴黎奥运会奠定一个很好的前奏。而哪些队员能在比赛中表现优越，也就更有可能代表国乒去出征明年的巴黎奥运会。所以当下的杭州亚运会，大家也很期待各位球员的精彩表现。当然呢，我们大家也知道啊，国乒女队的内部竞争呢也是相当的激烈，而相对比较出色的呢有孙颖莎、陈梦和王曼昱。在各大比赛中呢，他们的表现可谓是巾帼不让须眉，不管是个人经验还是说个人能力方面呢，他们的水准呢都旗鼓相当。要说必须挑个最好的，那无疑是孙颖莎要更胜一筹了。孙颖莎不仅拿到了新加坡大满贯3冠，也拿到了德班世乒赛2冠，同时呢也是加冕了女单冠军。可以说孙颖莎世界排名第一的实力呢，也是让大家望尘莫及。所以国乒当之无愧的一姐，非孙颖莎莫属。当然了，也有持有不同意见的人，有人说陈梦可是国乒队里面仅此一个拿过奥运会女单冠军的，并且呢她在他们年龄当中呢也是最年长的，所以呢她应该是国乒当之无愧的一姐。甚至还有人说呢，王曼昱也有资格去做国乒一姐。大家众说风云，也是各有各的理由。那其实我们在讨论来讨论去呢，倒不如听听更权威部门的发声，看看谁才能是最符合国乒一姐的风向标。那在昨日晚上9点，在杭州亚运会开始之际呢，官方组织国际奥委会的奥运官网发布了这样一则通报。通报的内容是公开宣布了杭州亚运会的10大运动员名单。而从这名单中我们也能看出啊，有2名来自中国运动员名字呢也是跃然纸上。而更让大家惊喜的是，孙颖莎也在里面，并且是唯一的一位乒乓球运动员。可以说孙颖莎也成为了中国入选的唯一的一位女运动员。可以说啊，国乒有孙颖莎也是引以为傲，孙颖莎成为了国乒当之无愧的风向标了。这份名单也说明孙颖莎深远的影响力和人格魅力。在这里呢，要首先恭喜孙颖莎了。而这次陈梦和王曼昱呢没有入选10人名单，显然是有些遗憾的，但是呢这也不能代表他们的能力就不行。恭喜孙颖莎获得奥运官网的提名嘉奖，希望她能带着国乒女队呢给我们带来更多更大的惊喜。